木输送，减速机拖动链条将原木送到对中位置。2. 原木对中，送过来的原木通过气动卡爪进行对中。3. 对中后的输送。4. 原木定中心。5. 夹壁取木。6. 夹壁送木。7. 旋切。8. 碎板输送及碎板剪切。9. 板材的输送。10. 数控滚剪。11. 单板输送。